总理，大庆来的消息，全国石油工业郁闷会议还没有结束，王建奇同志就住医院。是什么病啊？听说是胃病复发。我就知道他胃病的事情肯定没完。你马上通知大庆，让他们把铁人送到北京，安排他在总后301医院住下来。好的。住下来后你通知我，我过去看看他。好的，总理。要给他高级医疗护理，单间病房，请最好的专家会诊。是，总理。季奇同志啊，季奇同志，你躺着，你起来干啥？躺着躺着。哎呀，总理啊。王继奇同志啊，你为党为国为人民也为大庆做出了贡献呐，现在是你安心休息的时候了。总理啊，我能再次见到你啊，我已经非常高兴了。我这个胃病啊是老毛病了，没啥问题，就是影响情绪。你们赶紧会诊，我要确切消息。是。王继奇同志啊，在医院你要听曹副院长的安排，不能违抗啊。总理啊，你看我现在都已经躺在病床上了，我还能有啥想法？总理，王继奇同志的疾病报告。全力以赴。